很多朋友在玩回响术士的时候，都会产生一个疑问：这个技能既像物理攻击，吃命中，吃武器伤害，又像法术，吃 FCR。传统的圣骑士光环能不能加成回响打击？圣电、圣火这类光环能将伤害加到回响打击上吗？今天思壮通过大量的实测数据为大家揭秘四不像技能回响打击背后的光环运作机制。核心结论：懒人包。一、物理增伤类力量专注狂热光环，并非全伤害放大，它们只作用于武器伤害部分。二、准确率类瞄准光环有效，回响打击需要命中，瞄准光环能显著提升攻击成功率。三、元素附加类圣电、圣火、圣冰光环极其强力，伤害不仅能附加，且每个回响都能独立触发并享受回响打击的倍率放大。四、佣兵建议 A2 的力量佣兵性价比很高， A2 力量配合骄傲长柄依然是强力组合。下面是详细的测试与说明。首先 Might 光环是不是把回响打击的所有伤害直接增加？圣骑士的力量光环加了3级，伤害增强是 60%。 入士的回响打击在打开光环以前伤害是3448到5686，打开光环以后回响打击的伤害变成了4044到6645。我们计算一下就知道，显然总伤害没有上升 60%。 这说明一件事儿， Might 并不是直接放大全部伤害。那具体机制如何呢？为了搞清楚，思壮做了详细的测试。以下是测试数据，固定其他参数只提升力量光环等级，记录下几种武器下总伤害的增加。拿一组数据做例子，理论的预测值和游戏实测值差异很大，显然实测值远远达不到 40% 的提升。这说明一件事儿， Might 并不是直接放大全部伤害。一个合理的猜想是 Might 只作用于武器伤害部分。下面我们基于武器段放大进行假设检验。看过思壮前2期视频的朋友应该都知道，回响打击的总伤害包括3个部分：技能伤害、武器伤害和附加伤害。如果 Might 只作用于武器段的预测公式会是这个，也就是原来的伤害加上武器伤害乘以光环的增伤作用。 40% 的时候呢是这个， 50% 的时候呢是这个，以此类推。那我们利用之前回归模型中分离出来的武器段伤害，可以对这一假设进行验证。以这个 Great Maul 这个大锤为主，这一组为例，完全展开，表里的3行数据是这个。我们先取无光环的基础总伤害，用回响伤害模型分离出这组配置对应的武器段伤害。根据之前回归出来的模型，这一组的武器段贡献约为 702.5 到 1087.5。 我们试着计算一下， 40% 的 Might 理论应该增加281到435。把这个增量加回基础总伤害之后，我们就得到了理论的预测值是2214到3418。好，我们最后和实测值比较一下，实测值是多少？恰好是这么多，完全一致。我们将测试表中的数据都做一下相同的验证，可以得到这一下表。在 Might 40% 的时候，预测值和实测值完全吻合。Might 是 60% 的时候，预测值与实测值也完全吻合，说明 Might 只放大武器伤害段，就是这个公式。那最终的计算公式应该是
带光环的伤害等于1加上光环增伤乘以武器伤害加上原来的2项技能伤害和附加伤害。斯壮同时对专注光环和狂热光环做了测试，结果一样，都只能放大武器伤害部分。这里就是具体的测试值。为了确认第3段附加伤害是否也会被放大，斯壮做了测试。斯壮用 Hexband 这个技能给加了48到84的魔法伤害。从这刚才数据表里面，以 Chris 就是把匕首力量是96的时候，回响打击是22级，光环增伤是25%这组为例。这是用那个狂热光环1级的时候给队友只加25%伤害加成。那在无附加伤害的时候呢，伤害是1975到3104，加上48到84的附加伤害之后，伤害变成了2138到3389。我们两者相减呢，就可以得到这两个数，也就是总伤害增加了163到285，而这正好是附加伤害段本身在回响打击公式里的贡献值。我们还记得这个公式：1加上回响打击增伤的和乘以附加伤害。那在这组数据里面，我们看到22级的回响打击对应的增伤是240%，所以附加伤害段应该为1加上 2.4 乘以48到84，也就等于 3.4 乘以48到84，最终的结果是 163.2 到 285.6。四舍五入之后正好是163到285，这两个就对上了。这说明两件事：第一，48到84这段附加伤害确实正常吃到了回响打击自己的技能倍率，再次验证了我们的公式。第二，他没有再吃到 Might、Concentration、Fanaticism 的光环 ED 放大。因为如果光环也能放大附加伤害的话，那么在25%光环下，这一段理论上应该变成这个数，那实际上跟我们的测试结果是大相径庭，完全不符。我们验算其他各行的数据，结果都是相同的，所以这部分可以得出明确的结论：力量、专注、狂热、光环只放大武器段伤害，不放大技能伤害和附加伤害段。因此，这3个光环对于回响打击的作用，对比于物理职业技能来说要小一些。对于总伤害的提升由回响打击的伤害构成比例决定。当武器伤害占总伤害的60%时，光环的增伤效果对于总伤害来说只有其原来的60%。在术士的状态面板中，我们切换到回响打击时，功率 attack rate 是显示的，这说明回响打击是受其影响的。在暗黑2中，切到不受 AR 影响的技能时，功率就不再显示。很多朋友实测的体感也同意这个结论。Bless N 对功率 AR 起作用。对于强力武器回响术士来说，光环仍然值得拥有。问题在于，要使用光环的装备，就需要付出加技能的机会成本。在光环与技能等级间如何抉择呢？以后斯壮可以对比一下，在高技能等级区，当回响打击大于等于25级时，加一级技能与光环武器实际的数据对比。今天这个话题肯定是讲不了了。简单而言，由于攻速 IAS 对回响打击没有作用，因此狂热光环的效果直接打了对折。佣兵拿狂热光环武器基本上不划算，因为 Fanaticism 对于队友的伤害加成减半，因此不建议使用这个方案。A2 的 Might 光环佣兵仍然是高性价比的强化选择。A2 Might 米山拿 Pride 骄傲仍然会有很强的表现。下一组光环是圣殿、圣火、圣兵光环，是不是对回响打击有效果？答案是这3种光环全部起作用。为了测试，斯壮用一般的底材做了一个
俊头盔，就要去打怪测试一下。但是暗黑2打怪时不会跳伤害值，因此要测试具体伤害很不容易。正当思壮想各种办法来测试伤害值时，结果发现了一个最简单的办法。一戴上头盔，竟然能在面板上看到伤害的变化，这下就简单了。简单核对一下，15级的圣殿能加1到648的电伤。我现在的 ES 的 ED 是195，也就是会加2.95倍。我们换上这个头盔一看，简单算一下，648乘以1加上1.95，应该恰好是这个伤害值。为了确认，我们再测试一下。我们先不戴这个头盔，这个基本上打不动，我们可以看到。好，我们换上头盔，再实测一下。杀快了很多，这说明圣殿类光环是完全能够作用到回响打击上的。不过还有一个关键问题，回响打击有5个 echoes， 那这个电伤害是加到单个 echoes 上，还是说发一次招只加1次电伤害呢？思壮想了几种办法都没有能够测试成功，最终用了一个最笨也是最聪明的办法，确定它是加到了每一个 echo 上。要想知道是不是5个 echo 都带电伤害，最直接的办法当然是去找个怪来打，然后估计一下血量，再判断是不是5个回响分别加电。哦，哎嘿嘿嘿，怎么出来这么多怪？最直接办法是去找一个怪来打，然后估计一下血量，最后再判断是不是5个回响分别带电。可是，在暗黑里没有伤害值显示功能，而且命中机制并不明显，像刚才这样乱得很。思壮测了好多次，都无法得出非常有说服力的证据。最后最简的办法会是什么？我们角色面板上显示的伤害值是1个 echo 的伤害呢，还是5个 echoes 的伤害总和？如果是1个 echo 的伤害，那就说明5个 echo 应该每个都能带上圣殿的伤害。那怎么知道面板上显示的这个是1个 echoes 的伤害，还是好多个 echoes 呢？实际上通过增加 MB 级别的方式得出结论。我们知道这个引刀每增加5级，回响打击就会多1个 echo。那么我们观察 MB 等于5、10、15、20的时候，回响打击的面板伤害是否有突然大幅增加，就很容易知道面板上显示的是总伤害还是单个 echo 的伤害了。思壮的测试结果是，面板上显示的是单个 echo 的伤害。我这里已经加完了，所以我现在不好往回退，再演示一遍。大家感兴趣可以自己测一下。思壮的测试结果是，面板上显示的是单个回响的伤害，在增加1个回响时，面板上的伤害没有突变。与此同时，面板上增加的伤害恰好等于15级 Holy Shock 所带的附加伤害乘以1加 ESID， 在我这里就是2级加195。大家应该还记得这个公式。那么在这里加上的伤害恰好就等于我的15级的电伤害乘以1加 195%。到此我们完全可以肯定，面板上显示的是单个回响的伤害，每个回响都能带圣殿提供的电伤害。与此同时，圣火和圣冰光环也是一样的机理，
都能够给回响打击加元素伤害。双梦回响术士听起来挺带感，其与双梦丁比是实力相当还是更强？这期讲不完了，以后Strong有时间再做分析。这里我们简单分析一下，30级 Holy Shock 提供大量电伤，所有这些电伤都会被回响打击放大，1加 ES-ED 倍。我们知道30级 Holy Shock 的电伤是1到1680， 30级回响打击的 ES 放大倍数等于 4.75， 放大后的电伤等于1到7980，算上5个 Echoes， 总伤害将达到1到 40K。 如果再拿一把 1.4K 的武器，好像很强的样子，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做一个，然后回来分享一下是不是很爽。总结起来，回响打击对物理伤害和元素魔法伤害都能够放大，因此2类光环都能够适用。力量、专注、狂热光环都能够增强武器伤害部分，而圣殿、圣火、圣兵能将元素伤害加到回响打击中，放大 4.75 加倍。如果把这些因素集中起来，将打造出一个极其变态又好玩的角色。至于更多的细节，例如在一定等级后，光环作用与加技能等级之间谁更强，双梦回响术士与双梦丁的对比，Strong后续给大家带来详尽分析。订阅Strong不错过下一期视频，我是Strong，再见。